这世界在撒谎，梦与想不一样。什么你变了，变得让我陌生害怕。曾经对我亲切的笑容变了模样。为什么你变了，变得让我无奈慌张。曾经对我无尽的宠爱去了何方？你还是从前的你吗？明明知道为何爱情它总是让我心痛？为何苍天它把我深深捉弄？究竟我的伤痛谁能懂？多少山盟海誓天长地久，到了最后全部击破。刚买的，剩下福利大不大？哎呦我的妈！帅哥，我钱包掉了。帅哥，你钱掉了，被刚才那个人捡走了，你快去要啊！我跟你一起去，走。算了吧。怎么还有这样的人啊？善良给错了人，会让人心寒；心软给错了人，会让人心痛；宽容给错了人，会让人窝心。总有一天，你会知道，人心是换不了人心的。你做的再好，总有人视而不见。这是心的呼唤，这是爱的奉献，这是人间的春风，这是生命的源泉。我想和你赏最美的风景。你叫什么叫啊？就不会让一点吗？赶紧让我先过去！想要我让路？你是谁啊？你不知道我是谁吗？我开车从来没有让过路。身穿高腰裤，全宇宙我最酷。你是谁我不知道，但是我告诉你，我叫开车不转弯。我看着你戴这个狗链子，你不得了！你给我等着！你想干啥？啊，叫人呢？喂，亲爱的，给我生产被子过来，我跟人家干上了，我要耗死他！等着就等着，看谁厉害。喂，老婆。喂，老公。你赶紧改嫁！我这2年都不会回家，我跟人杠上了，我看他又怎么样？你牛逼！喂，亲爱的。喂，小可爱。这2年我老公都不会回家哦。耶！跟我斗，看你怎么跟我耗！哎呦我的妈！打死你个鬼魂！有人什么？这是什么嘛？哎呦我的妈！